咳嗽是一件很痛苦的事儿，而且病程比较长。很多人感冒后，往往咳嗽还需要持续一段时间。怎么能让咳嗽好得快呢？其实日常生活中很多食物治疗咳嗽超有效。下面小编就给大家精选了冰糖。冰糖具有润肺、止咳、清痰和去火的作用，补中益气，和胃润肺、止咳化痰、驱烦消渴、清热降浊、养阴生津、止汗解毒等功能。使用方法：加1只鸡蛋去壳，倒入小碗中，用筷子搅匀，加适量清水和冰糖，再放入3根葱头及葱白，隔水蒸煮15到20分钟即可。饭后吃蛋喝汤，食用3次后，咳嗽就痊愈了。禁忌人群：患有高血压、动脉硬化、冠心病者以及孕妇、儿童宜少食。糖尿病、高血糖患者必须忌食雪梨。雪梨味甘性寒，能治风热、润肺、凉心、消痰、降火、解毒，因此对急性气管炎和上呼吸道感染的患者出现的咽喉干、痒、痛、咽哑、痰稠、便秘、尿失均有良效。使用方法：先把梨挖去核，将蜂蜜填入，加热蒸熟，每日早晚各吃1个，连吃数日。禁忌人群：患有胃寒、腹泻者、产妇、小儿出痘者，同时因为梨子性寒，一次不宜多吃，尤其脾胃虚寒、腹部冷痛和血虚者，不可以多吃，否则易伤脾胃。助阴湿。金桔药性甘温，能理气解郁、化痰、止咳平喘。冰糖加金桔有很好的治疗慢性支气管炎的功效。冰糖金桔隔水炖服，还可治疗老年性哮喘及风寒引起的咳嗽。综上，金桔有止咳之效。使用方法：准备4个金桔对半切开后，放少许冰糖，加100克左右的水，可以蒸也可以煮，大概20分钟就可以了。上午下午各饮1次，喝温的为最佳。禁忌人群：反口舌刺痛、齿龈肿痛者忌食核桃仁。核桃仁味甘，性温，能补肾助阳、补肺敛肺、镇咳祛痰、润肠通便，可用于肺肾两虚型咳嗽、肠燥便秘、肾虚腰痛、小便不利等病的治疗。以下4种食疗方可用于辅助防治哮喘。使用方法：核桃仁生姜片，核桃仁1到2个，生姜1片，每晚睡前同嚼吞服，可补肺肾纳气、止咳平喘、祛风和胃，对哮喘有辅助治疗作用。常吃核桃健脑，保护心血管。禁忌人群：腹泻、阴虚火旺者、痰热咳嗽、便溏腹泻、素有内热盛及痰湿重者，均不宜服用罗汉果。罗汉果味偏寒凉，所谓凉，它就可以清热，所以说它是有归肺经啊。归大肠经，就是在治疗肺和大肠这个相对的疾病方面，它是比较有特性的。它可以清热、润肺、利咽消肿、止咳，这方面还有润肠通便。使用方法：罗汉果20克，沸水浸泡15分钟后代茶饮用。本方有清肺止咳、润肠通便之功效，对烟酒过度等引起的声音嘶哑、咽干口渴等尤为有效。禁忌人群：咳嗽稀痰、糖尿病人、容易反胃酸、胃不大好的病人者，忌食橄榄边南本草，沿袭治一切口火上炎、大头温症，能解湿热、生津止渴、利痰、解余毒。9. 机制。使用方法：鲜果5枚，打碎，冰糖15克，炖熟服，每日3次，能清热润肺，适用于肺热咳嗽及百日咳。禁忌人群：气虚质体质，因忌食或少食咳嗽太严重，最好去医院就诊，再对症下药。咳嗽期间不要吃辛辣食物，更不要饮酒。小编是抱着认真负责的态度写好经验，希望能给您提供有用的意见和建议。